动作快点，几件衣服洗这么慢。姐，天太冷了，水都结冰了。还敢犟嘴！唐儿，定了。这丫头片子和那货傻子的亲事敲定了。娘，真的定好了，不用我嫁去霍家了。那是自然，当年的娃娃亲只定了是苏家女儿，又没指名道姓，咱家不能让你嫁给那痴傻暴虐的霍大山，毁了一辈子。最近家里揭不开锅，收了霍家送来的半袋糙米。既然收了人家的东西，这亲事就落到苏婉头上。她本就是家里的闲人，替你嫁过去，既是还债，也是她的本分。娘，我不要嫁。爹，娘求求情，我不要嫁。生来就是贱命，只配嫁给那痴傻的霍大山。我全家辛辛苦苦养你这么大，现在也该你出力还债了。爹，这么多年我为这个家洗衣做饭，什么苦活累活都是我干，从小到大没过上一天舒坦日子，你们就为了半袋糙米，狠心把我推去遭一辈子罪。放肆！你竟然敢这样跟我说话！爹娘，别为难妹妹了，还是我去嫁人吧。我不忍心看妹妹受这样天大的苦。哼，苏婉，你看看你哪有你姐姐半分善良的样子？让你替你姐出嫁，本来就是份内事，你这辈子也就这点用处。好，我嫁。这就是要嫁给大山的姑娘吧？长得这么俊，偏偏要嫁给霍大山。是啊，真是可惜了。之前有孩童无意冲撞霍大山，霍大山发起火来，给那孩子吓哭了。这媳妇儿嫁过去，往后日子怕是熬不出头喽。比起留在这吃人一般的家里，嫁去霍家，何尝不是一种解脱？说我被识破是顶替而来，我就跪地求饶，好歹留一条活路。大山，不许胡闹！刚进门的新媳妇，你这般吓唬人，成何体统？我是霍大山，媳妇儿，吃，甜。在苏家，果子是我想都不敢想的东西，好吃的，新衣服，永远都是嫡姐苏糖的。可眼前这个傻子，却把这甜果子递给了我。你不是苏糖，好你个苏家，不愿将嫡女嫁过来受罪，用庶女顶替婚事，欺我霍家老实！婆婆，换亲这事儿是苏家做的不对，我没什么好辩解的。但我不怕吃苦，我什么活都能干，只求您能让我留在霍家。看他穿的这般破烂单薄，在苏家必定是日日被苛待，事成定局，何必迁怒于他？留下，要留下。以后你就住东屋。看样子我能留下来了，娘，以后我一定要好好干活，踏实过日子，绝不辜负霍家。媳妇儿，进屋，不冷。我在苏家活了这么多年，睡的都是又冷又硬破草席，盖的被子又薄又脏，冬天夜夜冻得睡不着。我从来没想过，冬天的晚上能这么暖和，这么安稳。
村里人都说霍大山性子暴戾，疯疯癫癫，不好相处。可我今天跟他相处下来，觉得他根本不像是会打人的样子。这姑娘手脚却麻利勤快，也没有半点娇气。娘，我来就好，不用麻烦您。天还没亮就起来忙活，你倒是勤快，传出去别让人以为我霍家苛待媳妇儿。这都是我应该做的，别人怎么想是别人的事儿。脾气也好，是个能迁就大山的好媳妇儿。娘，你们先吃，我吃剩饭就行。进了霍家门就是一家人，赶紧吃饭。还要我请你坐下吃饭吗？还知道起来？你看婉婉天还没亮就起来忙活，能不能学着点儿？相公，吃饭吧。媳妇儿，我也会，擦干净。谦让些什么？都坐下吃饭。以后在霍家不用做这些。好。我在苏家辛苦了10几年，天天起早贪黑，累死累活，从来没有得到一句好话。霍家这般安稳宽裕的日子，是我从前想都不敢想的。果然，还是不合霍大山心意。好吃，太好吃了！婉婉做的饭最好吃，比什么都好吃。原来他是觉得我做饭好吃。这孩子，慢点吃，别噎着。我娶到好媳妇了，天底下没有人比婉婉做饭更香。你这孩子，刚才光顾着吃饭不说话，肯定把婉婉吓坏了吧？没事儿，娘，我只是怕饭菜不合大山胃口。婉婉做饭好吃，娘你也吃，饭好吃，我们都认真吃饭，不说话。霍大山这副模样虽呆傻，却也有几分可爱。这几日是我太紧张了，看到他这样，我也能放松了。别动，我去洗碗，你们2人在屋内歇歇。娘，我来洗吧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有没有伤到哪儿？胳膊呢？腿呢？刚才那一眼，霍大山完全不像人们口中的痴傻之人。他到底是真傻还是……婉婉，他们都说我是傻子，你也觉得大人是傻子吗？他怎么突然问我这种问题？难道他不傻？可能是我想多了。大山只是比别人幼稚一点，大山不傻。婉婉好，他们都说大山是傻子，只有婉婉说大山不傻。娶了婉婉，大山有福了。娶了我，竟然是一件有福的事吗？婉婉玩鼓，陪大山玩。还玩？你媳妇儿受伤了，婉婉以后别冲上去就挡着。这大山皮糙肉厚的，经得起砸。瞧你这伤口，看着挺严重。我没事，娘，我陪他玩会儿。行，那我回去休息了。啊！婉婉不动了，婉婉醒醒，要治病，婉婉要治病。娘，快来！婉婉疼，婉婉不动了。
怎么烧得这么厉害？大山，背上婉婉，去镇上找郎中，快！哎。夜里山路太危险，四处也找不到独轮车，只能背着走几十里地才能找到郎中。怕是还没到，人就撑不住了。娘，大山不累，婉婉要紧。哎呀，大山，没事吧？别停，婉婉烧得厉害，晚一步就不好了。大山先走一步。好好好，你先走。上天保佑，愿我俩孩子都平安无事。别管我了，我命不好，不值得你这般受累，你会冻坏的。没事，大山没事。从前在苏家，哪怕带病劳作累到昏厥，也从来没人心疼。如今在陌生的霍家，却有人这般满心满眼为我担忧，紧张牵挂，笨薄又真诚地护着我。如果我撑不住死了，你就把我丢在路边，别因为我拖累霍家。不死，婉婉不能死，大山要婉婉好好活着。何苦为我这般费心？出什么事了？郎中救命！我娘子高烧不退，昏迷不醒，求您快帮忙诊治！快进来！不死，婉婉不死，婉婉要好好的。这人是常年劳苦带病硬撑，平日里没人照看疼惜，身子早被耗亏空了。近来一时吃得好些，气血骤然受不住，反倒一病不起。老朽看你脚腕肿胀，不妨敷个药膏。不用，我不疼，我要守着我媳妇儿。婉婉，大山陪着你。昨夜山路打滑，霍大山的脚腕扭到了，他一定是忍着疼痛强撑着来背我来到这儿的。你醒了？你疼不疼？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只要婉婉好好的，大山就不疼。娘，婉婉醒来了。我看到了，孩子别怕，郎中已经看过了，好好静养几日，身子就能痊愈。我这傻儿子，这辈子从不疼人，不知吃苦，这次竟然为了你，在大雪天走了几10公里，我还头一次见他这么拼命。婉婉不哭，是不是哪里还疼？大山给你吹吹。傻孩子，能治好病了，怎么还哭了？我只是从来没有被人这么认真疼爱过。往后有我们在，再也没人能让你受委屈了。大山，以后一直疼婉婉，以后天天疼婉婉。等你好了，大山带你买糖吃。媳妇儿，这些都是你的，你要我们就带回家。吃。这麦芽糖太过贵重，我吃不了这样精致的东西。好甜！婉婉该吃，旁人有的东西，婉婉一样都不能少。掌柜，桂花糕、炒花生、年货都来1份，给我们备辆独轮车装好带走。新衣服，配新娘。我儿子眼光真不错，婉婉快去试试。要我说，苏婉那丫头命苦得很，嫁了个脑子不清醒的霍大山，往后指定天天吃苦受罪，日子过得一团糟。我早就等着看他笑话呢，等着瞧他被个傻子拖累，天天累死累活，过得灰头土脸的样子。他生来就是下贱命，天生该受罪，半点不值得咱们心疼。那前头那姑娘看着怎么像苏婉？不可能吧，娘，你肯定看花眼了。苏婉哪能穿得上新衣服？旁边的男人还挺俊俏，这你都不认识啊？那是霍家的傻子霍大山啊！
什么？霍大山生得这般周正挺拔，看着比村里好多后生都精神。当初是你嫌弃人家是个傻子，才让你妹妹去嫁人的。别告诉我你后悔了。谁说我后悔了？要是真是霍大山模样这般好看，还舍得给苏婉买大把东西，我把名字倒过来写，一定是母亲您看错了。真的是苏婉那个丫头！苏婉，你可真是狠心又忘本。才嫁出去几天，日子刚好过一点，就彻底忘了生你养你的爹娘。家里日子紧巴巴，你倒好，吃香喝辣，半点不管家里的难处。既然霍家这般疼你，舍得给你置办东西，你就该顾家，马上拿2两银子补贴家里。往后每个月必须按时送米面布里回苏家，这是你做女儿的本分。妹妹，我在家省吃俭用，过得拮据辛苦。当初这门婚事本是我的，是你顶替我嫁过来，如今你享尽福气，却眼睁睁看着我们受苦，未免太狠心了。不许你们靠近婉婉！做人凭良心，凡事都有先来后到，是非对错。当初替嫁一事全村皆知，是你们苏家主动找上门求人，如今反倒颠倒是非，上门讹诈，实在难看。不孝，各位乡邻今天都在，我就好好说一说我苏家这些年的公道。往年饥荒日子苦，寒冬我徒手洗衣干重活，手冻烂没人管，顿顿冷剩饭，就医补10几年，家里粮食布粒银钱全都给嫡姐苏糖。你们向来偏心嫡姐苏糖，家里好东西全紧着她。当年为半袋淘米逼我替嫁，如今见我过得好又上门要钱，哪有这么狠心自私的父母？当年被逼替嫁那天起，我就和苏家恩断义绝，你们从来没真心待过我，现在别想从我这儿拿走半文钱半匹布。原来是这么回事儿，刚才真是错怪苏婉了。怪不得这孩子看着沉静允重，原来是从小在家受尽委屈，苏家也太偏心了。婉婉嫁入我霍家，勤恳懂事，安分踏实，从未惹是生非。既然苏家从不待她亲厚，日后霍家便是她的家，有我在，谁也不能再上门欺负她、讹诈她。为了半袋淘米就把女儿嫁出去，现在见人家日子好了又上门要钱要东西，太贪心太薄情了。全是装的，这女儿刚才哭得可怜兮兮，全是装的，占尽妹妹好处还倒打一耙，脸皮也太厚了。从此我与他们再无瓜葛。各位婶子，我心里实在委屈，想跟大伙说道说道。我这亲妹妹苏婉，如今日子好过了，眼里早就没了我们一家人，半点不念家里从前拉扯她长大的情分。唐丫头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前几日我碰见苏婉，她见谁都客客气气，还给隔壁独居阿婆送过青菜，瞧着不像狠心人。她全是装的。当年爹娘疼我，才让她替我嫁到霍家，如今她吃香穿新，爹娘上门借半袋粗粮，她都不肯接济，实在让人寒心。家里当初拉扯她一场，如今发达了，连点粮食都不愿意给。换谁心里都难受，真是忘恩负义。我实在憋不住心里的苦啊，求大伙儿评评理。乔姐妹，那就是她。方才听人说她日子好过了，就抛弃娘家爹娘，半点不孝顺，真是可惜了，这么勤快能干的姑娘。可不是嘛，再怎么说也是生养自己的爹娘，再大的矛盾也不能断了阶级，心肠未免太凉薄。苏糖总在歪歪曲事时说我不孝，我早已看透苏家偏心。当年他们为粮食逼我替嫁，如今又想榨取霍家好处，我无愧于心，只是心疼大山无辜跟着我受人闲话。婉婉是好人，不是坏人，不准说婉婉坏话，不准欺负婉婉。大山，我们就是随口闲聊2句，没有的意思。大山，没事的，旁人随口闲话，我们不必放在心上。他们说婉婉坏话，大山要护着婉婉，谁都不能欺负婉婉。苏婉，我今天特意过来跟你说句掏心窝子的好，你可别不识好歹，爹娘时刻惦记着你。
如今你在霍家不愁吃穿，多少补贴一下家里，才是做女儿该守的本分。苏家从未待我有半分温情，如今不必再来跟我谈什么女儿本分。说到底，你就是嫌弃霍大山痴傻，心里藏着委屈，看着如今日子好好，就彻底不想认娘家人了。我好心念着姐妹情分劝你，你反倒摆一张冷脸给我看。苏唐，你也好意思上门说这种话？当年是你们苏家亲手把婉婉推来霍家，如今见我们家中日子富裕，便上门索要粮食布匹，天底下没有这般占便宜的道理。那是苏婉天生命贱，生来就该嫁傻子吃苦。现在她享了霍家的福，接近娘家又怎么了？本就是她欠我们苏家的。不许欺负婉婉，你快走，这里不欢迎你。一个痴傻之人也敢拦我的路？苏婉，今日你这般绝情对待娘家，迟早有你后悔痛哭的一天。往后不必再来霍家登门纠缠，苏家任何人都休想从我这里拿走一粒粮食，半匹布料。婉婉玩蛊，别难过。夜里大山不睡，守在床边陪着你，坏人不敢靠近房门。他看不懂人心算计，只知道有人欺我，便立刻护在我身前。往后换我好好守着他，护住霍家这份安稳暖意。我要让爹娘以为粮食被人偷了，到时候嫁祸给苏婉，看他怎么辩解。爹娘，咱家过冬的半袋粮食一夜之间全没了。家里门窗都好好的，根本没有外人进来过，肯定是苏婉记恨家里，半夜回来偷的。今天咱们一定要让他给我们一个交代。各位乡亲们，快来帮我们评评理呀！我们家实在是太冤了。苏家又闹到霍家来，不知道出了什么事。我家整整半袋过冬存粮，一夜之间全部消失，家里没有外人闯入的痕迹。想来想去，只有苏茂的记恨当年旧事，怀恨在心，半夜偷偷溜进我家，偷走粮食报复我们。婉婉，娘万万没想到你会做出偷窃这种丢人的丑事儿。就算心里记恨家里，也不该做出偷盗亲人家粮食的事。家里再不好，也是生你养你的亲生爹娘啊！苏婉，现在全村乡亲都在这里，识相点儿就主动把偷拿的粮食全部交出来，当众给唐二赔礼道歉，不然我们立刻去村长家中告状，让村首出面秉公评判。这苏婉看着老实，怎么这么小心眼？我自打嫁入霍家，从没有踏进苏家大门半步，更谈不上半夜偷粮。既然大家心中都存在疑虑，不如全村乡亲同进院搜查。若是搜出苏家丢失的粮食，我任凭苏家处置。我霍家清清白白，从来没有藏过不属于自家的粮食，一点不怕你们查。大家尽管进院内仔细查验。我本来只想借丢粮食的由头败坏苏婉名声，没想到他们竟然允许全屋搜查，我的算计败露怎么办？苏婉也太好命了，嫁过来就能过上这般好日子，我就要在家吃苦受累。我一定要借着这次机会彻底搞垮苏婉，毁掉她安稳的日子。屋里屋外全都翻遍了，一点多余粮食都没看见。看来苏婉根本没有偷东西，肯定是苏婉提前把偷来的粮食偷偷转移出去藏好了。你们搜查的不够仔细，不能仅凭这点就断定她是清白的。光搜霍家哪里作数？谁知道是不是苏婉托付给村里相熟的人藏起来了？我家存粮丢得蹊跷，不能就这么轻易算了。没错，今日必须给我们苏家一个说法。找不到粮食，这事儿没完。既然霍家上下搜不出半点粮食，是非对错自有公道。咱们现在一起前往苏家搜查，所有人一同作证，看看丢失的粮食究竟藏在哪里。去苏家看看，走，去苏家搜个明白。别去我家，我家里乱糟糟的，到处都是杂物，实在不方便外人进去翻看。走，走，要查改天再说吧，不要去。唐儿，你老实跟娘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慌成这样，难不成粮食不是苏婉偷的？别藏着掖着，我们一直信你，帮你讨公道，你赶紧说实话，这事是不是另有隐情？完了，粮食就藏在我自己的木箱夹层里，这一去一定会被翻出来。要是被人发现是我自导自演栽赃苏婉，我这辈子都要被人戳脊梁骨，彻底毁了。
这是不是你说的丢失的过冬存粮？肯定就是了，包的这么整齐，应该是想藏起来，好陷害苏婉。我不管，不是我干的，凭什么苏婉这么命好，我就要她身败名裂？原来是苏唐自己把粮食藏起来，故意栽赃亲妹妹偷嗅，为了一点嫉妒之心，不惜毁掉别人清白，心肠也太歹毒了。当初占尽苏婉所有好处，好吃心意全归她，如今还想方设法设计陷害亲妹，实在丢人现眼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糊涂？天大的事儿也不能这么胡闹啊！你看看现在这事儿闹的，让我们一家人怎么抬头做人？胡闹，简直太胡闹了！做错事不知悔改，还敢闹出栽赃的事儿。罢了，事已至此，多说无益。为了一己私坟，就栽赃害人，污蔑亲人偷窃，以后走在村里，一辈子都要被人戳脊梁骨。没事了，婉婉，不怕。好好的日子非要折腾，今天这事传出去，堂儿的名声算是彻底毁了。今天确实是我苏家不对，是我们冤枉了霍家。我在这里给大家、给霍家赔个不是。小孩子不懂事，一时冲动犯了错，还望各位乡亲高抬贵手，给他留一条后路。婉婉，今天你受委屈了。不怕，以后不怕，我护着你，娘也护着你，谁也不准再说你不好，不准再冤枉你。有我在，没人能欺负我媳妇儿。没想到苏唐还会这般算计我，幸好我嫁来了霍家，婆婆慈祥护短，大山虽痴傻愚惰，却满心满眼都是我，事事护着我。这里才是我真正的家，是我唯一的安稳和暖气。新鲜菜吃不完，放着只会坏掉。我从前在苏家常年打杂，学得一手腌制手艺，不如做成腌菜去镇上摆摊售卖，也能多添一份收入。我改良一下配方，做出独属于自己的风味腌菜。这腌菜和市面普通腌菜味道完全不一样啊！婉婉，你真能干，这腌菜好吃。咱家正好有闲置陶罐，你尽管用来腌菜，我帮你晾青菜、切食材。媳妇儿，我会放，我帮你拌香香，不累。好吃，也叫腌菜，无添加，大家可以免费吃。哎呦，这小菜脆生生的，鲜辣开胃，比别家腌菜地道多了。用料实在，吃着没有怪味儿，确实没乱加东西，而且还便宜。给我称2斤，回家配粥下饭最合适。我也来点，回去送亲戚尝尝。你这腌菜口味绝佳，我想长期批量拿货，你看行吗？这钱全是我靠腌菜手艺挣来的。以前在苏家累死累活，1分钱都落不着自己手里。现在有钱了，先买些好用的农具，种地省事，再扯点布，给婆婆和大山做新衣裳。凭什么他事事顺心，随便做点腌菜就能赚这么多钱？我样样都不比他差，却只能在家啃野菜。这腌菜配方肯定值钱，我一定要偷偷学过来，抢了他的生意。娘，这是今日卖腌菜挣的钱，全都交给您收着，家里开销都由您安排。钱是你辛苦赚来的，你自己留存就好，往后家里的营生、产业全都由你做主。听媳妇儿的，都听你安排。从前在苏家拼死干活，也落不下一句好话。如今在霍家，挣的钱、家里的事儿全都让我拿主意，我竟真过上了这般安稳的日子。不过就是青菜、辣椒腌制而已，哪里是什么秘方？苏婉能行，我肯定也能行。我这就回去试试。这颜色和味道怎么都这么奇怪？怎么这么酸，这么苦？难道是我记错了吗？不可能，
苏婉能做成，我也能做成，一定是售卖的问题，不是我的手艺问题。只要我卖的比苏婉低，肯定能抢走苏婉的客人。便宜腌菜，物美价廉，比别家划算。这味道又酸又苦，口感太差了，跟昨天苏婉家的腌菜根本没法比。果然一分钱一分货，差的不是一点半点儿。我们还是等苏婉的摊位开张吧。只会照搬别人营生，手艺却粗劣得很，学也学不会。媳妇儿，有人占了我们的位置，大山去把他赶跑。没事，大山，我们去旁边。苏婉，你也太自私了吧！故意私藏秘方，挤压我生意，不让我挣钱，你这是存心想逼死我啊！你是学人精，偷看媳妇儿腌菜，学不会还乱骂人。他爬墙，我看见了，爬墙。我前几日亲眼瞧见他翻霍家后院翻墙，鬼鬼祟祟往厨房那边钻。可不是嘛！上次上午没人，他蹲菜园子里摘菜，被大山撞了个正着。总惦记偷学人家腌菜法子，学不成还到处嚼舌根儿，心思实在不地道。原来是偷学别人手艺，自己手艺不行，反倒怪别人，太不地道了。都怪苏婉故意打压我，我生意全毁了，必须再想办法从霍家给我捞好处回来。我的乖闺女，受委屈了，都怪那苏婉心狠，处处跟你作对。你别急，爹娘肯定替你出头。没错，不能让我闺女白白吃亏。霍家现在日子红火，咱们总得讨点甜头回来。我再琢磨琢磨法子。苏婉靠着这片菜园腌菜赚钱，日子过得风生水起。我毁了你的菜地，断你的营生，看你还怎么风光！每一株菜苗，每一株香草，都是我日夜照料的心血，一夜之间变成这样，一定是有人蓄意报复。肯定是那个学人圈干的！我要去找他，踩坏我们小菜，让他赔！别冲动，苏唐最擅长颠倒黑白。我们如今没有确凿凭证，贸然上门对峙，只会被他反咬一口，百口莫辩。被损坏作物的数量要记录好。各位乡亲，麻烦大家过来帮我做个见证，我这一整片菜地一夜之间全被人毁了，这些脚印、水桶都是凶手留下的东西。哎呦，这造的什么孽呀！婉婉，你辛辛苦苦种的菜，全都给糟蹋干净了，太过分了！是坏人干的，欺负媳妇儿！真是可惜啊，好好的菜地全都毁了，想来是昨夜天灾所致，只能算你们运气不好。是不是天灾？我心中清楚，我已经找到证据。要是你再敢损毁我家田地，破坏作物，我立刻带着所有证据前往官府报案。到时候你不仅要赔付我们高额银两，还要被关进大牢，你自己掂量后果。怎么可能？他居然真的收集到了证据！要是真闹去官府，我就彻底完了！你少血口喷人，我根本没碰过你家田地，不过是运气好被你抓到一点痕迹罢了，少拿官府吓唬我！大山，这种叶子香香的才可以摘，旁边那种杂草可别摘错了。记住了，只摘香香的。今天运气真好，香草又新鲜又茂盛，这批腌菜做出来味道肯定更香。媳妇儿做的腌菜最好吃。我来挑，我力气大，媳妇儿不累。我们大山真懂事，懂得心疼人了。这天看着要下雨，陶官最怕淋水磕碰，腌菜也不能受潮，可千万别弄坏了。大山，别脱斗篷，雨太大了，你会冻坏的。罐罐不能碎，媳妇儿的东西最重要。好险，刚刚差点就摔下去了。大山，多亏有你。
媳妇儿不怕，我拉住你了，稳稳的，不摔。你浑身都湿透了，还忍着疼护着我。我不疼，媳妇儿和罐罐安全就好。他的脚踝又肿了，上次深夜冒雨背我下山，就是在这里伤了脚。如今为了护着我又加重了，得多疼啊！都肿成这样了，肯定疼得厉害，都怪我方才脚下打滑，连累你旧伤复发。不疼，一点都不疼，媳妇儿没事就好。你的脚伤还没缓过来，担子分我一半，咱俩一起挑，别硬撑。我有力气，担子我挑，地上滑，你靠里边走，我挡着你下山。你呀你，总什么都自己扛着，慢点走，我紧跟着你。山里天气变幻无常，雨天进山太冒险了，下次可千万不能莽撞了。娘，是我们考虑不周，今日遇上暴雨，还险些出事。往后一定看好天色再上山，不让您操心。知道了，下次不淋雨，不让娘担心。天色不早了，你们也赶紧休息吧。有一桩事我憋在心里许久，每次遇上难处，你总能想得周全，反应机敏，护我周全时思路清清楚楚，半点不像旁人嘴里说的痴傻。我只知道护好媳妇，别的大山都不懂。想来是他心里只装着我，遇上危险才会本能护着我，才显得格外清醒。应该是我多想了吧。会菜抢生意，挑拨离间全都没用。既然拿你没办法，就断你的生气。没了农具，看你怎么种地，怎么做腌菜。这下农具没人能找到，等村里人瞧见他不下地干活，自然会相信那些传言。锄头、镰刀怎么一件都不见了？昨日明明全都放在这儿的。昨天明明在院子里放得好好的，一夜之间怎么全都不见了？没有农具，今天根本没法下地劳作。我看苏婉如今日子过好了，心思也飘了，贪图清闲，根本懒得下地干活。依我看啊，他就是嫌弃霍大山痴傻，觉得带着个傻子过日子丢人受累，不愿意踏实过日子，一心想甩开霍家，逃离咱们村子呢。难怪今早未见他下地，原来是不想好好过日子了。真要是嫌弃大山，那也太狠心了。我看大山对他很好啊。可不是嘛，人一旦日子好过了，心思就容易变，说不定他真的瞧不上霍家，想远走高飞呢。当初好好的婚事，如今要是真撂挑子走人，那也太不负责任了。地里的农具平白无故不见了，偏偏这时候村里又到处传我的坏话，不用猜也知道，全是苏唐搞的鬼。他之前害我没能得逞，现在就想毁掉我的名声，断了我的活路。静儿别怕，大山知道你不嫌弃大山，大山现在就去为你讨个说法。别去，大山，别急着冲动，现在去找他争辩也没有用，空口无凭，只会被他倒打一耙，反倒落了别人的画饼。可是大山心疼媳妇。我知道你心疼我，想护着我，但我们不急。他处处算计，毁我名声，断我生计。这一次我绝不会再任由他算计。媳妇儿，跟我来，我找到东西了。原来真藏在这里了。早上坏人偷偷跑来藏的，我看见了，没出声。大山，幸好有你。坏人藏东西欺负媳妇，我都记着，以后我都盯着，不让他再捣乱。这不就是霍家丢的锄头镰刀吗？怎么从后山找回来了？先前还传苏婉懒得下地，这下怎么说？各位乡亲，今早我正要下地，农具却莫名不见了。村里随即传出我懒于农容的谣言。方才我和大山在后山柴垛寻回农具，这一切都是苏唐刻意藏物栽赃，恶意造谣。竟是苏唐干的。
难怪今早我撞见他鬼鬼祟祟往后山跑，当时还没多想。怪不得闲话一夜之间传遍全村，原来是他故意偷农具栽赃，这心思也太歹毒了。原来根本不是苏婉不愿干活，是有人故意偷走农具，刻意栽赃抹黑他。之前还听信他一面之词误会苏婉，他三番五次针对人，处处使绊子，实在过分。自家姐妹不互相帮衬就算了，反倒处处算计陷害，实在丢咱们村里人的脸面。为什么次次都搞不垮他？明明我步步算计，他却总能安然无事，越发顺利。既然小手段弄不倒你，那我就做一场大局。苏婉，我一定会找到机会彻底毁掉你安稳的一切。凭什么苏婉的日子一天比一天红火，种什么长什么，我却只能在家吃苦？苏婉是我的妹妹，我拿一点菜也是理所应当。大山，你别拦我，是苏婉主动喊我来拿菜的，都是自家长辈，拿点东西怎么了？你赶紧给我让开！婉婉根本不在家，更不可能让你来拿菜，快把偷我们家的东西放下！大家快来看啊！我家傻子仗势欺人，无缘无故羞辱我，冤枉我偷东西。人赃并获还在闹，真是贪小便宜没够，心思也太恶毒了。之前就屡次栽赃苏婉，现在又上门偷菜，真是屡教不改。把偷拿的所有东西全部还回来，今日之事我可以既往不咎。还回来，坏人！爹娘，你们可要为我做主啊！苏婉跟霍大山合伙欺负我，当着村里人的面把我羞辱得抬不起头。好好的，怎么会起冲突？我不过好心去菜园摘2把青菜，霍大山就拦着我不让我离开。苏婉还说我偷他们东西，全村人都指指点点笑话我。岂有此理！他苏婉嫁去霍家，翻脸不认亲人就算了，还这样欺负堂儿。堂儿别哭，明天一早我们就去霍家，一定会为你讨回公道。你看这片菜地被踩得乱七八糟，痕迹全都留着，一点都没被破坏。坏人跑不掉了。上次苏堂破坏我们菜地的木桶也拿出来。娘，咱们请村长过来实地核查，公正评理，为我们主持公道。村长，麻烦您抽空过来一趟。我家菜园遭人私自采摘损毁，现场痕迹都还保留着，想请您帮忙公正核查，定夺是非。行，我这就随你过去看看。公道自在人心，有什么实情我一定秉公处理。这痕迹都是新鲜的，证据确凿，没什么可辩驳的。多谢村长公正核查，如今还请村长为我们做主。苏婉，你赶紧给我出来！凭什么揪着堂儿不放，平白无故冤枉他？你今天必须给我一个交代，不然这事儿没完。我没有。苏堂偷菜、藏农具栽赃证据确凿，按村规苏家全额赔偿蔬果粮食，今天必须补齐，不许拖钱克扣。堂儿，这到底是不是真的？胡闹！你怎么能一次次做出这种事？如今还要我们赔？是我们教子无方，我们认，该赔的东西我们今天一定补齐送来。你屡教不改，一次次招惹苏婉还落得下风，为什么还要一而再再而三的算计他，还要连累家里受损？本来好好的日子全被你搅和了，要怪就怪你们无能，才让苏婉处处压我一头。苏婉，这下你满意了？我活成这样，都是你害的。你不让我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婉婉，娘知道错了。咱们家本就家境贫贫，现在又多次赔付罚金，
日子过得越来越难熬。如今家里彻底断粮，一家人快要活不下去了。求你念在血缘亲情，拿出粮食银钱接济我们。我往后一定严加管束唐哈尔，再也不许他招惹霍家，招惹你。当年替嫁之时，我们之间的亲缘就已断绝，你们从未给过我半点养育温情。如今苏家困顿潦倒，都是你们的报应，我不会拿出1分钱粮帮扶。媳妇儿说的对，报应活该。苏婉，你怎能如此绝情？你娘都低头下跪认错了，你还不肯松口帮扶一下？好一个冷血无情的丫头，发达了就忘本，眼睁睁看着亲生父母饿死，你迟早遭报应。真是养不熟的狠心人，就算没有养育恩情，好歹也是血脉至亲。如今你富贵安稳，却见死不救，心肠歹毒。今日我算是彻底看清你的真面目了。他不肯主动补给，咱们就自己动手去拿。怎么会这样？不过短短1天功夫，他们居然把院子防得这么严实，连一点缝隙都没留给我们。这墙头还有碎石头和木桩，爹，这怎么爬呀？肯定是苏婉故意防着我们，他就是铁了心要逼死我们一家，半点活路都不肯给。没想到这傻子和苏婉心思这么细，居然提前预判了我们的路子，早早布好了防备。院墙翻不进去，粮仓锁得死死的，今晚根本偷不到粮食。我们一家人回去还是只能饿着肚子。进不去就算了，今夜算他们走运。既然偷粮不成，我绝不会就此罢休。你日日起早贪黑，也别太累着自己，家里有我们帮衬着呢。没事的，娘，踏实做事，心里才安稳。咱们的生意稳了，一家人的日子才能越来越好。村里大多人家清贫，靠着一小块田地度日，无数贫苦妇女无手艺无营生，只能困于家中受苦。我如今有能力，能帮一把便帮一把。各位婶子嫂嫂，我家腌菜锅坊如今人手不足，打算扩招做工的人。只要是家里日子艰难，想学一门手艺的，都可以来工坊做工。我按日结工钱，绝不拖欠。婉婉，你说的是真的？我们没读过书，没学过手艺，笨手笨脚的也能做吗？没关系，手艺都是慢慢学出来的。我手把手教大家，不用怕学不会，人人都能上手。真是太谢谢你了，婉婉。往年我们只能在家坐吃山空，一点存粮都没有，这下总算有活干，有钱赚了。腌菜最关键的就是盐分和晾晒时长，多1分太咸，少1分容易变质。大家记好这个配比，以后照着做就不会出错。储存的时候一定要密封闭光，才能放得久，口感好。原来这里面还有这么多门道，多亏了你细心教我们，不然我们一辈子都摸不透。大家都是乡里乡亲，不用客气，教会大家手艺，你们有了立身之本，日子好过了，我也跟着开心。苏婉这孩子真是心善大气，从前被苏家百般亏欠，肆意搓磨，如今发达了，却从不记恨乡邻，反倒一心带着大家挣钱。可不是嘛，他恩怨分明，心胸豁达，苏家屡次害他，他从不衙役必报，反倒善待全村人，从不欺弱凌小，这般品性实在难得。以前总有人听信谣言冤枉他，如今大家都看清了，谁好谁坏一目了然。婉婉能干又靠谱，是咱们村里的福气。四哥，你难道没发现，霍家最近新开垦的坡地菜地，早就越了边界，占了村里的公家地界？那片地主质最好，如今长满好菜苗，日日丰收。苏婉白白占着公家土地牟利，实在不公。你要是把地界争回来，整片菜园的收成都能归你，这可是稳赚不赔的好事。哼，原来是这样。我说他菜地怎么长势这么好，面积这么大，原来是占了公家的便宜。我明日就去找他理论，把地界讨回来。苏婉，你家这片新开的菜地侵占村里公家地界，私自霸占公田牟利，今天你必须把地里菜苗全铲平，让出土地，不然我跟你没完。四哥，这块地是我早年按规矩开出来的，一直照着村里划好的地界种，半分都没往外扩，更谈不上占公家的地，所有地界清清楚楚，有据可查。我霍家耕种多年，从未占过村里半分便宜。我不管什么凭据，我看就是你占了公田。今天这地，你让也得让，不让也得让。不许欺负我媳妇儿，不许踩我家菜地。大伙都过来评评理，
霍家强占村里公田不肯交还，仗着自家生意好欺负人，今天非得给咱们全村一个交代。看着确实像越界了，不然人家也不会专门上门讨要。苏婉这次怕是理亏心虚了。哎，这么多人都看着呢，你赶紧把地让出来！这么多小青都瞧着呢，你要是真没私心，占理怎么死活不肯往后退？摆明就是你占了公田，心里理亏不敢认。不对，我家的地没有占别人的，你不许凶我媳妇儿！你个傻子懂什么？别在这瞎插嘴！我看就是你们霍家赚了点钱，就想霸占村里的公田。地是自家的，年年都这么种，没多占，没骗人。大家先静一静，做事得拿证据说话。今天我亲自张良核对地界，哪边有理哪边没理，我绝不偏私。村长，各位乡亲，这是我当年开垦荒地的凭证，还有村里登记的田界记录。我霍家种地多年，从来都是依规耕种，半分越界的事儿都没有。婉婉没骗人，文本上写着的，我们守规矩。这块地界早年就分得明明白白，霍家种地一直守着划定的边界，半分都没往外扩，压根没占公家的田地。原来是虚惊一场。苏婉本本分分，田地合规合法，是赵四自己想占便宜无理取闹。难怪苏婉一直淡定从容，人家有凭有据，根本没做错半点。怎么会这样？借刀杀人的计策又失败了，反倒让他博得了全村好感。今日之事完全是赵四你心生贪念，无端寻衅闹事。霍家田地合规合法，清白无错。我在此警告所有人，往后谁都不许再胡乱造谣，无事生非，借机滋扰霍家的生活和营生。再敢挑事，村规严惩。霍大山这副模样跟孩童一般，甚是可爱。大山，草药不是这么分的，我来教你。你慢点弄，别急，累了就去一旁歇着，不用事事都跟着忙活。我想吃山里野果，他就抽空进山采摘，洗干净去皮给我。我要是怕打雷下雨，他就整夜守在我身边轻声安抚。他事事迁就我，处处护着我，可从来不是把我当夫君，只是把我当不懂事的孩子。我不想一直这样，我想和他并肩相守，做他可以依靠的人。他对我越好，我心里就越别扭。这份温柔太过疏离，我不甘心。我要不要告诉他一切事情的真相？刚刚那眼神是怎么回事？那根本不像心智懵懂之人会有的眼神。难道大山的痴傻一直都是假的？还是我看错了？婉婉，大山，咱们家如今生意稳定，日子宽裕，正好趁着天气晴好，把老屋扩建一番，多盖2间厢房，后供房存货，居住都宽敞些。娘说的是，近来家中物件越来越多，屋子确实拥挤，扩建一番正好。我现在就去规划扩建的事情。我要不要告诉他？婉婉，大山，工匠马上上门准备扩建房屋了。婉婉，咱俩收拾一下院子。大山，你去帮工匠搬一下杂料，记得小心。大山知道了。别让大山去了吧，娘。万一大山再被伤到怎么办？没事儿。也不知道大山是怎么了，一大早起来看着就不太高兴，让他出去玩会儿吧。原来大山是不高兴吗？可大山为什么不跟我说？等大山回来问问吧。霍大山，你别傻乎乎被苏婉骗了。当初让她嫁给霍家时就非常不情愿，她现在愿意留在霍家，完全是觉得霍家有钱。她其实根本就不喜欢你，只把你当个傻子。霍大山，原本与你有亲事的人是我，你把苏婉赶出去，我以后一定会对你好的。以后再敢在村中散播婉婉的谣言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你要是还想好好活着，就给我滚远点儿。你不傻，原来你根本不傻，你一直在装疯卖傻骗所有人。你装傻骗人这么久，要是不想让全村人都知道，就乖乖听我的，不然我立刻把这件事告诉苏婉，让你们夫妻彻底生气。完了，
他最擅长搬弄是非，要是被他抢先挑拨，只会让苏婉误会你不会有这个机会了。干活别太卖力，累了就歇一会儿，不用着急赶工。他还是这样，把我当孩子一样看待。既然已经被苏唐发现，那不如我先开口，向婉婉解释明白。媳妇儿，我有太多心里话，想全部告诉你。从前仇家追着我家不放，我只能装疯卖傻保命。原本以为这辈子我就这样和我娘相依为命了，直到你愿意嫁给我。这么久，你全都在骗我。原来他的痴傻一直是装的，每天掏心掏肺照顾他，他都在看我笑话吗？婉婉一定是生气了吧？我骗了她这么久，她生气也是应该的。大山，怎么突然把这件事告诉婉婉了？婉婉迟早都要知道的，我只是不想看她再像对小孩一样对我了。我想和她像真正的夫妻一样。婉婉，你愿意的话就开开门，妈跟你说说心里话，别一个人闷在屋里。原来霍大山这些年装傻是为了躲避仇家，这下我有拿捏他们的把柄了。你等着瞧吧。大山如今做事这般利落，和以前痴傻的模样一点都不一样了。婶子，我昨天突然感脑袋一阵清明，然后就好了。大山真是命好，这痴傻的病竟然自己好了，还娶了个这么能干的媳妇儿，日子还长着呢。重活我来做，你歇会儿。不用，我自己能行。哪怕知道他一直是真心护着我，可被他欺骗这件事，我实在是感觉别扭。阿婆是来买腌菜下梦吗？我多装一份粗粮给你。婉婉，你心肠真好。婉婉，我给陈阿卯家送了一捆干柴。婉婉，求求你了，和我说句话行不行？说一个字也行啊。怎么摊位拓宽了不少？我提前和集市管事说好，咱们摊位宽敞些，摊位宽敞才能留住客人，多挣钱，让婉婉不用日日操劳。霍家后院仓库从满腌菜干货，咱们找机会翻墙进去，全部踩烂打翻，卖货换来的粮食分你一半。夜里大雨能盖住脚印，不会留下证据。等哪天夜里下雨了，咱们就动手。霍家做腌菜生意日进斗金，拿出5两银子当保护费，不然我带人砸烂整间锅坊，让你们做不了生意。这片荒地搭建工坊，全都有官府文书作证，你光天化日上门勒索，咱们直接找村长到这里评理。一张纸片子吓唬不了我，今日拿不出银子，谁也别想安稳度日。白纸黑字，官府盖章确凿，你无故勒索百姓，立刻带着手下离开。再胡闹，我直接上报乡官羁押你。今日多亏霍大山冷静拿出契约对峙，若是换作从前，我定然被刘端刘老三下的手足无措。今天多谢你了。这是我应该做的，往后不管是谁上门刁难欺负你，我还是会第一时间挡在你面前，绝不会让你受半分委屈。原来霍大山事事考虑周全，处处为我着想。今天晚上应该会下雨，
我们今天晚上就行动。这批腌菜耗费苏婉10几日功夫，全部损毁之后，看你还怎么风光赚钱！我连日熬夜制作的腌菜，一夜之间尽数被毁，所有心血全部白费。抓紧去村中请村长过来，现场所有痕迹一点别动，必须让作恶之人付出赔偿。物证全都齐全，他们无论如何都无法狡辩脱罪。好好养家糊口的营生被人毁掉，做出这事的人心肠实在歹毒。那不是我的手帕吗？要是被发现就完了，我得把它偷回来。昨夜于翻墙进仓库毁货的人，正是苏唐和刘老三，两样物证就是2人遗落。一块旧手帕不能当做证据，这东西我早就丢了很多天了，你不能凭空冤枉我。昨夜下大雨，我起夜路过后院，亲眼看见苏唐、刘老三结伴往仓库方向走。对，我也看到了，肯定是他俩干的。按照本村村规，苏唐、刘老三全额赔偿损毁食材、陶信，3日之内补齐所有欠粮。你这孩子，到底要闹到什么时候？婉婉心胸宽大，能不能少要一点赔偿？家里实在拿不出钱。货物全部损毁，损耗实打实摆在眼前，该赔偿多少，我1分都不会退让。明天苏婉去集市摆摊卖腌菜的时候，你上前故意碰瓷讹银子，搅黄他生意，事成之后再分你1袋粮食。好嘞，明天直接躺地上撒泼，到时候肯定没人再去苏婉的摊子上。扁担撞伤我的腰腿，不给1两银子疗伤，我堵在这儿不让任何人买腌菜。最少2两，少1分我绝不起身。我给你少量铜钱，别在这里闹事耽误我做生意。我看到方才暗处有人示意你抬高银两，课程指使你搅乱摊位，要不要咱们一同去找村长，对视分辨真假？碰瓷这招没能搞垮苏婉，我去相府地状纸诬告，彻底毁掉他全村的名声。咱们合力深挖集体地窖，各家划分独立存粮区域，遇上暴雪荒年，全村都不愁吃食。阿婆年纪大无力挖土，我专门在地窖给你留一块储物位置，口粮存放，不用发愁。婉婉时时刻刻惦记孤寡老人，心肠实在良善。地窖囤满粮食，正好当做诬告证据，明天一早就去相府地状。请支部做主，获实私藏下发的赈灾粮，故意抬高粮价，坑害本村穷苦百姓。我即刻带人下乡核查，通知霍家暂时不准挪变地窖任何粮食。村支部要是听信谣言查封工坊，我们这群做工妇人就彻底没生计了。地窖所有粮食全是开荒卖腌菜辛苦换来，我们从未碰过半分赈灾粮。我们行事坦荡，没有亏心事。等官府上门查验，自然能还我们清白。村支部已经查实囤粮一事，
很快就要没收霍家全部存粮与腌菜作坊。只要大家都信这套说辞，苏婉往后在村里再也抬不起头。之前暴雪封山，粮价暴涨，霍家平价分粮，接济全村，根本不存在私藏赈灾粮牟利。就是，霍家平日里还总是送我们腌菜和干柴，怎么可能会做出这种事儿？您一定要明察，看看到底是谁污蔑霍家。苏唐捏造事实，恶意诬告，罚半年内每日前往村里孤甲关间砍柴挑水赎罪。怎么又是你？真是和霍家过不去了是吧？我在心底积压好久的心事总算散去，霍家的清白也终于被所有人知晓了。等灾情封山，粮价疯涨，我带上铁锹，深夜挖开地窖，偷走霍家全部存粮。进山出山路全封死，镇上粮食运不进来，粮铺漫天抬价，我家里早就断粮了，只能吃点野菜填饱肚子。咱们地窖存粮充足，售卖只收平日平价，孤寡老人免费送粗粮，绝不能趁荒灾漫天抬价发横财。我全都听我安排，能帮扶乡亲渡过难关，多拿出些粮食也无妨。谢谢你，我们一家老小都靠这袋粮食续命了。你一定是从天上下来的神仙，来帮助我们度过苦难。她不是神仙，她是我媳妇儿。凭什么他日子过得安稳，还要被人捧上天了？今夜我一定要去后山盗取地窖存粮。昨晚我感觉你会惦记来偷粮食，我提前绑好绳子，就是防你干坏事。不就是一点粗粮吗？你们家粮食那么多，分我一点咋了？至于防得这么严？之前你勾结地痞毁我腌菜，还去官府诬告我们，次次都想害我们，换谁不得防着你？三番四次找人家麻烦，偷东西还被当场抓着，一点不知悔改。昨夜苏唐来我们家偷粮食，不过被我发现了，这是证据。屡次偷东西惹事儿，按照村里规矩，除了继续给孤寡老人砍柴赎罪，来年分给你们家的荒地也要扣掉1块。别再闹事了，要是家里田地收走，咱们一家人真没法过日子了。田地被扣，还要天天砍柴受罪，家里过成这样，全是苏婉害的，我肯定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你安分几天，别去招惹霍家。你爹现在病得起不来，家里经不起折腾了。刘老三又是勒索又是砸东西，好几件坏事堆一块儿，被官府直接关进监狱，村里总算宁静了。当初咱们把所有证据都留好了，官府才能公正判罚，往后没人敢随便欺负咱们。有村长和乡府撑腰，再也不用怕苏唐和地痞胡乱找茬。开春多种点腌菜原料，腌货产量上去，镇上铺子长期拿货，咱们也能多存点口粮。地里的活交给你打理，我专心腌菜。咱俩搭伙，日子只会越过越红火。我手脚快快，干活利索。你要是不嫌弃，咱俩搭伙过日子，以后我帮你打理货物。这姑娘心眼坏，好几次陷害亲妹妹，你要是跟她过日子，早晚惹一堆麻烦。一个走街卖货的都敢看不起我，都是苏婉抢了我的好命，这笔账我必须找他算清楚。你爹常年吃不饱，身子垮了，现在躺床上没钱抓药，家里一点收入都没有。要不是苏婉过得风生水起，对比的咱们这么惨，我也不用低三大四求人。今天卖腌菜挣的钱你收着，开荒买农具随便花。腌菜全靠你手艺，
钱还是你自己保管，家里大事你说了算。你爹再不吃药，不吃点粗粮，撑不住。你放下脸面，咱俩一块儿去求求苏婉。他要是不肯给粮食草药，我就当场闹一场，逼他松口。之前3番5次害人家，哼，现在走投无路才去求助，换谁都不会心软。你爹重病躺在床上，家里1粒米、1副药都没有。看在血缘份上，接济我们一点吧。当年为半袋糙米就把他推出去嫁傻子，现在落难了才想起有这个女儿，太晚了。上门求东西不给就动刀子砸破，真当没人能管你们？当年苏家为半袋糙米逼我顶替苏唐嫁人，从那天起，我跟苏家就断了所有情分。往年冬天他冻烂双手干活，粮食、新衣服全留给苏唐，现在落魄，别来缠他。苏婉，一点粮食草药都不肯帮，你迟早会遭报应。那丫头片子真是好狠的心啊！说什么都不愿意给我们半点东西。我爹变成这样，全是苏婉的狠心造成的。我一定要找机会报复他。这下可怎么办？你爹一直昏着，咱们连抓药的钱都拿不出来。要不是苏婉铁石心肠不肯帮衬，我爹也不会气成这样。一把火烧了他晒的腌菜香料，才能消我心头这口恶气。苏婉，我将他们全都烧个干净，我看你怎么办。幸好我还没睡，听到了一些动静。如果真的被苏唐得逞了，那婉婉得多难过。儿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他想放火烧咱家。幸好你发现的及时，再晚一会儿，整片晾晒场就全烧光了。放火是大罪。但今晚火还没起来，今晚先交给村长处置，下次再犯直接送官府。我什么都没干，苏唐为什么总是抓着我不放？下次再去霍家搞破坏，直接押去乡衙关起来。村长，求求你从轻发落，我家堂儿还小，都是我们教子无方，以后我们一定好好管教他，你就放过他吧。我的计划一次次落空，为什么苏婉那么命好？要是我偷了她的腌菜配方，好好学一学腌菜，以后是不是也能日子顺利？苏婉能做，我也能做，到时候我过上了富贵的日子，一定要苏婉好看。苏唐一次次为难我，我也不会再退让。他之前就惦记咱们家腌菜方子，过不久一定会来偷的。那我们就等着他来偷。只要拿到腌菜秘方，我就去镇上大户做工，再也不用困在这穷村子里。苏婉一定会把方子放在一个比较隐秘的地方。之前苏婉总是将东西存放在木盒中，在霍家一定会这样藏东西。果然在这儿，苏婉，我马上就能超过你。我早就猜到你要来偷方子，特意等着你过来。我就是路过随便看看，压根儿没想偷东西。真方子我早就收起来了，盒子里只有白纸，你拿了也没用。怎么可能？我明明盯了这么久，算计这么久，居然从头到尾都被苏婉拿捏，反算计了。踏踏实实种地干活不好吗？天天算计别人，最后啥也捞不着。我不甘心，我一定会想到办法打败苏婉。明天霍家拉腌菜去镇上，咱们半路把货担子掀翻，让他做不成生意。行，
昨夜我撞见苏唐和2个闲散混混在村口密谋，看样子是打算埋伏山间小路，半路掀翻咱们送往镇上的腌菜货单。今日万万不能单独上路。我早料到他不会善罢甘休，咱们不必主动与人争执，路上一切隐忍克制，全程留存好人证与物证。一旦对方动手，直接一并送至襄府，交由官府裁断。大山一早托人捎话，我们一听苏唐又要搞小动作，立马放下手里农活赶过来。有我们几个在，保管没人能伤着货物。放心，我们几个常年走山路，力气足，真要是有人闹事儿，我们稳稳拦住，绝不让腌菜有半点损坏。今日劳烦各位乡亲搭把手，事后我和婉婉定备好腌菜干粮，登门答谢。山路漫长，各位路上渴了，喝点茶水垫垫，辛苦大家了。唐姑娘，等会儿我们直接把推车掀翻，陶罐碎光，苏婉这档生意就全毁了。动作利索点，完事儿我分你们半袋粗粮，绝不能留半点情面。把这些腌菜全砸烂，我看他还怎么做生意！都给我翻倒！光天化日，拦路毁货，你们眼里还有村规王法吗？老老实实别动，等着跟村长说理。蓄意损坏他人赖以营生的货物，在场乡邻全是人证。现在随我们一同前往村长宅院，当众说清是非。不过一点腌菜，我不过是跟你们开个玩笑，凭什么带我去见村长？做错事儿还想跑？今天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！苏唐找人在半路埋伏我们，想把我们的腌菜全部砸烂。加重苏唐的惩罚，将他前往孤寡家中砍柴赎罪的时长再延长半年。你们2个屡次帮苏唐寻衅滋事，若再跟随苏唐私扰货家，毁坏他人财物，直接押送乡衙，关押惩戒。村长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跟着苏唐胡闹了。全村上下、村长、乡邻全都向着苏武，我处处受人排挤，走到哪里都被人指指点点。你苏婉凭什么过好日子？掌柜，我跟您说句实在话，您可别再跟霍家订腌菜了。怎么这么说？之前他家腌菜销路极好，我还打算多囤些货呢。霍家腌菜里面掺大量烂菜叶，前些日子已经吃坏好几个乡亲，只是人家碍于情面，没上门讨要说法。您要是长期订货，万一吃出问题，铺子名声全毁了。先别记霍家腌菜的货单，这事儿得再斟酌斟酌。还是看看再说吧，万一真出了什么问题，那可就是大事。婉婉，今日镇上到处都在传你们腌菜不干净，说掺烂菜叶伤人，我不敢大规模拿货，只能少量买点回去试探一下，免得砸了我自家铺子招牌。张叔，咱们腌菜全程干净制作，每日天不亮就现场晾晒青菜，分拣香料，全程都有乡邻作证，根本不存在掺烂菜叶的事儿。这是有人故意造谣抹黑。下午咱们带上工坊劳作记录，每日新鲜青菜的香料，挨个去镇上各家掌柜那里澄清，拿出实打实的现场证据，还我们清白。不用多想，定然是苏唐又在背后乱嚼舌根，专门毁掉我赖以糊口的生意，处处不肯放过我。大山，辛苦你了。这上面清晰记着每日青菜采摘、分拣、腌制的时辰和人名，你们可以逐一翻看闻讯。各位掌柜，大可随时去后山工坊查看，每日分拣时发黄腐烂的菜都会单独堆放，统一拿去喂猪，绝不入坛腌制。全程有工坊做工妇女作证，半点掺假都没有。诸位若
若是不信，明日清晨可直接到工坊旁观制作，所有流程全公开，任由大家查验。惭愧惭愧，方才听了旁人闲话，心里犯了嘀咕，险些错断了好过缘。明日我照好就大批量向你们订货，还要多备2坛留着自用。我也是，方才差点跟风停单，今日亲眼看到原料与记录，往后长期合作不变，每月固定来我铺子送3批货。这般实在本分的生意人可不多见，往后我也帮你们多向街坊推荐烟菜。怎么会这样？我费尽口舌造谣，居然半点都搞不垮他的生意，所有人全都向着苏武，绝不会善罢甘休。镇上收菜的中间是徐三住在哪儿？大概就在东边。苏武，我不会放弃的。苏婉心狠手辣，为了独霸腌菜生意，到处压低价钱抢客源。你别跟他合作了。我已经跟苏婉合作很长时间了，她供货稳定，人还特别老实，能跟这样的人合作，是多少人求都求不来的。我是不会信你的一面之词的。相信我，他当年还抢了我的亲事，弃亲人于不顾。你和这样的人合作，迟早会后悔的。你最好现在就离开了，不然我找人赶你走了。昨晚有个姑娘过来胡乱造谣，我心里清楚，你们做事本分，没有听信她的话。多谢掌柜明事理，往后我们按时足量给你供货，品质绝不打折扣。多亏大家愿意相信我们，不然辛苦经营的生意就要被谣言毁了。别怕，出事了还有你夫君，我为你顶着。造谣毁事业这条路走不通，我再去找个混混，在他们送货的时候把他们的腌菜调光，到时候有人买下坏掉的腌菜，他们的名声肯定就臭了。我现在就去。你在干什么？怎么这么难闻？莫不是这腌菜坏了吧？不是我干的，是苏唐指使我这么做的。他说把你们的腌菜调包，这样就有人信你们的腌菜有问题了。你就这样出卖我了？你还收了我铜板呢？做人怎么能这样？苏唐，你3番5次招惹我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多次恶意损毁他人货品，混混关押3日，苏唐关押7日，砍柴惩罚延长1年，额外赔偿全部腌菜损失。不会是我的错，爹娘都说我是不会犯错的，错的只会是苏婉。可苏婉凭什么这么好？连官府都处处向着他。无论我做什么都落不到好，既然毁不掉他的腌菜，搅黄不了他的生意，那我断了霍家开垦的荒地水源，地里作物没水浇灌，不出几日就会干枯，到时候他的腌菜工坊自然撑不下去。唐丫头，天都快黑了，蹲在水渠边做什么？赶紧回家去吧，夜里山里凉。没什么，只是路过歇歇脚，马上就走。只要水渠一堵，整片菜地全部枯死，看苏婉还拿什么做腌菜？到时候所有人都会知道，他的好日子到头了。我回家备好泥土，碎石等夜深人静再折返此处动手。
水渠拐角怎么有黑影晃动？整片菜地是婉婉辛苦开垦，全家赖以糊口的营生。你私自毒死共用灌溉水渠，一旦断水，一季青菜、香料收成全部废掉。你可知这是断我们一家活路？放开我！不过一点七水，凭什么只许你们霍家种地用水？我赌一下又怎么了？难道会有什么大事吗？这条水渠是全村人合力开挖的共用水源，你只顾一己私怨，私自堵水，不光霍家菜地受损，我们下游几户田地也会缺水干死，实在太过自私！你这般肆意妄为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哼！私堵全村共用灌溉水道，损害多户农户收成。一来苏唐要全额赔偿霍家菜地后续损耗，二来明日起独自疏通整条水渠，往后半年每日多干2小时，集体农过赎罪。村长，求求您手下留情，唐儿只是一时糊涂，不懂事，我回家一定好好管教。赎罪农活我们母女一同分担，能不能减轻些责罚？娘知道你心里委屈，可全村都靠这条水渠浇灌田地。昨夜多少农户连夜赶到村长家告状，你老老实实把水道疏通完，这事儿才能翻篇，千万别再生出别的事端。凭什么做错事的是苏婉，受罪吃苦的偏偏是我？所有人都偏袒他们夫妻俩，根本没人懂我的难处。姑娘做人要凭良心，霍家开荒种地，开办工坊，还时常接济村里贫苦人家，从没主动招惹过你，是你一次次主动寻仇，再执迷不悟，只会毁了自己。水渠疏通后，把岸边碎石杂草清理干净，若是再堵上，下游整片田地都会受损。昨夜水渠断水半日，霍家大片菜苗受损，苏唐需赔付2斗糙米、半匹粗布，明日务必送至霍家，弥补损耗。村长行行好，家里男人卧病在床，家里早已断了进项，实在拿不出这么多钱粮，求您减少一些赔偿。布匹无需赔付，糙米减半，只需要苏唐往后安堂度日，不在暗中算计我们。过往之事我不再追究，菜苗还能救，不如放他一哈，要不然他急了来伤害婉婉怎么办？他这般假意退让，不过是做给全村人看，博取和善大度的名声。我绝不会咽下这口气，早晚要毁掉苏婉所有体面。多亏婉婉心肠善良，荒年还给我们分救济粮，不然我们老两口只能啃野菜度日。大家乡里乡亲，互相帮扶本就是应当的，粮食都分匀，人人都能分到一份。苏婉靠着施舍收买全村人心，所有人都替他的好，反倒处处显我爱意。今天就毁掉救济干粮，戳破他伪善的面目。你这是在做什么？可是婉婉心疼我们穷人才分的活命粮，你怎能下这般狠手糟蹋？我们家里孩就等着这点粮食充饥。你和苏婉有私怨，何苦牵连全村穷苦人？他拿粮食笼络人心，装什么大善人？毁掉才好。我分发救济，只念邻里情分，从未想过博取名声。你心中有怨，尽管冲我，不该拿全村人的口粮撒气。他接二犯寻衅滋事，今日损毁救济赶粮已是大过，必须请村长前来定夺。村长，求求您手下留情，堂儿只是一时糊涂。损毁的粮食，我们一定慢慢补齐。私堵公用水渠，恶意造谣，偷盗配方，损毁货物，
如今更是糟蹋孤寡救济坑粮，桩桩件件都损害全村百姓生计。这般屡教不改，村规已经约束不住，这次必须从严处置。纵火未遂在前，损毁救济粮在后，两项罪责叠加，今夜便安排村民看守，明日一早押送乡府，交由官差收监定罪。我次次退让包容，终究换不来他半分释怀。走到这一步，全是他自己选的。苏唐自作自受，你们不必为此心烦。往后村里再也没人暗中算计你们的营生。昨日还有人没能领到救济，今天正好拿走吧。往后工坊扩建，再多存一批救济粮，遇上灾荒便能多帮扶几户人家。说起来，镇上新来了一家干货大商户，姓王，大家都叫他王掌柜。王掌柜有意下乡寻找长期稳定的腌菜货源，特意托我牵线，想和你们霍家达成深度合作。这位王掌柜为人实在，手上连通好几处县城酒楼，若是能达成合作，咱们村里妇女的腌菜销路会更广。大山，明天我们一同前往镇上登门拜访这位新商户。久闻霍家腌菜口味独到，口碑至佳，今日特意绕路下乡，想要实地查看工坊规模与制作环境。当然可以，请跟我来吧。我走遍周边村镇，只有你们用料实在，工序干净。日后，县城酒楼、干货铺的腌菜全部由你们独家供应。我们辛苦经营的乡间工坊，终于迎来了更大的商机。我有意吸纳村里闲置妇女，扩充腌菜产能，打算与苏姑娘合伙开办更大的乡间作坊，带动整个村落增收致富。现在好多小作坊都偷工减料，还掺些烂菜叶进去。你们这边从挑菜到腌菜，每一步都盯得严，用料实在、干净正宗，刚好对上我们城里酒楼的供货要求。往后我们每日定量生产，统一规整打包，按时送到渡口货船，绝不耽误掌柜商铺和酒楼的供货进度。如今村里还有不少无活可干的贫苦妇女，没有谋生门路。若是作坊顺利扩建，我想将他们全部招录进来，按手艺和劳作量结算工钱，带着大家一同安稳谋生。我特地跑这一趟，就是打算跟你们搭伙扩开工坊，装菜的坛子、拉货的车子全我掏钱买，平日里工坊生产、看管都归你们，赚到的钱咱们平分，各拿5成。多亏婉婉一心惦记乡里乡亲，咱们村子总算有了稳定长久的营生，往后日子只会越来越好。婉婉，之前都是我们偏心糊涂，如今堂儿犯下重罪，被关入大牢，我们2个人无依无靠，也算是遭了报应。你能不能原谅我们？往日是我们苛待你、亏欠你，往后我们一定安分守己，好好做人。你能不能帮帮我们？一家人终究是一家人，他们现在也知道错了，你就别往心里晒，以前的事儿就算了吧。这些年，苏唐一次次毁我田地，砸我货物，造谣污蔑，处处断我生路，背后全是你们的纵容与包庇。亲情情分早在替嫁那日就彻底断了，过往种种我绝不原谅。婉婉过往承受的所有苦楚，你们从前视而不见，置之不理，如今不必再来纠缠打扰。不愿原谅便不勉强，没人能逼你放下过往的伤痛，我永远站在你这边。官府准备表彰带动乡民脱贫致苏的商乡，苏皖的腌菜工坊被举媚为乡间示范作坊，不日乡官便会亲自下乡视察，嘉奖表彰。如今霍氏腌菜带动全村妇女增收，平价接济孤寡贫苦百姓，特送来官府表彰牌匾，勉励你们继续勤勉经营，造福乡邻。大人，今日特地来跟您说件正事。我同霍兄弟打算把工坊再扩一扩，往后直接往县城各大铺子送货。不光咱们能增收，
村里不少乡亲也能有活干。哦，竟有这般长远打算！你们一心兴办实业，造福乡民，本官自然大力支持。往后你们工坊摆摊赶集的赋税，我让人酌情减免，给你们减轻些负担。多谢大人体恤百姓，有您这句话，我们办事也更有底气了。回大人，工坊里头规矩简单，多劳多得，干得多拿得多，绝不亏待任何人。村里日子难过的老小妇女，只要肯出力，我们都收，也算尽点微薄之力，帮衬邻里。难得你们年纪轻轻，做事这般稳重，方方面面都考虑得周到。有你牵头办工坊，乡里百姓有福喽。霍小哥心肠实在，处处都惦记着咱们村里人。大人过奖，霍兄弟心思缜密，工坊大小事务全靠他打理。当年苏家为半袋从米就把你推来霍家，谁能想到如今咱们家这般兴旺安稳？苏家给我的只有无尽搓磨与伤害，是你们母子收留我、善待我，给了我一个真正的家，这里才是我唯一的归处。当初我装疯隐忍，只为躲避仇家，安稳度日。遇见你之后，我便一心只想做你的依靠。往后余生，我不会再对你隐瞒任何事，护你一世安稳无忧。如今县城3家酒楼、4家干货铺，全都与我们签下长期供货订单，眼下产能必须跟上。我特意额外送来100支烟桃，足够工坊全力扩大产能。我会分2批叫人腌制，一批制作家常脆烟小菜供给干货铺，一批精工制作重口烟菜专供酒楼，双线并行，互不耽误，保证稳定供货。后山闲置荒地我已经平整完毕，后续可以大面积栽种各类调味野菜，彻底实现原料自给自足，不用再外购原料，大幅压缩生产成本。跟着婉婉干活，既能顾家又能挣钱，如今咱们村里家家户户都不愁吃穿，日子越过越红火。总白拿你的东西，我这老婆子实在过意不去。如今工坊生意稳定，这点吃食不算什么，往后每月我都让人给村里独居孤寡老人送一份物资，也算尽些微薄心意。乡府传来通知，3日之后，乡官会带领邻村一众商户前来观摩咱们的示范作坊。你们提前整理好工序之议章，做好准备就行。我们可以整理一份简易腌制手册，等到观摩时分发给各村来人，既能展示咱们的工序规范，也能带动周边村镇一同习得手艺，谋生致富。霍氏腌菜作坊安分经营，勤恳务实，吸纳贫苦富人务工，帮扶邻里增收，常年接济孤寡百姓，是咱们全乡兴业善良的典范。各村商话皆要借鉴这份踏实行性与为民本心。能不能向你讨教腌菜手艺与经营门道？这里边详细写了盐分配比、晾晒时长、封存火候等关键制作要点，大家可以根据这个学习腌菜手艺。至于经营门道，大家可以问我夫君。近日乡官都当众夸赞你，给你风光，你就顺势原谅我们一次，给我们一份工坊杂活做，让我们糊口度日吧。你们对我的伤害，我永远不会原谅。我的工坊绝不会接纳你们做工。你们2人之前那样对苏婉，如今怎么有脸回来找她的？就是，你们2人不要自取其辱了。不必为难自己，你的所有委屈与坚持，我永远都懂。那个霍家最近过得怎么样？霍家最近霍家工房兴旺，备受官府嘉奖，
生意蒸蒸日上呢。当年霍家家底丰厚，我几番追杀都没能得手。如今他家生意越做越大，名声在外，只要上门勒索一笔钱财，我后半辈子便能衣食无忧，不愁吃喝。我好像听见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。快，你赶快把这封信送往霍家，就说有人要害他们。什么事儿啊？赵武回来了。娘，你不必惊慌。当年仇家作乱滋事，官府留有完整备案文书，有据可查。他若是敢上门寻衅勒索，我们直接押送襄府，依法处置即可。大山，如今你有我，有什么事我们一起面对，不能再像以前一样了。从前装疯扮傻，只为隐忍护命，躲过追杀。如今有你相伴，有全村乡邻撑腰，我再也无需藏起真实模样，堂堂正正立身度日。速速拿出10两封口银给我！若是不给钱，我便四处散播霍家早年旧事，坏你们名声，搅你们家业。当年你伙同歹人劫掠我家家产，追杀于我，官府早有备案案底。如今你再度上门寻衅，恶意勒索，正好新旧罪责并论，交由官差依法处置。这是看霍家过得好了，就来敲诈勒索的吧？应该是。霍家如今家大业大，难免会招蜂引蝶。把他交给官府处置吧。赵武旧案在身，不知悔改，再度寻衅勒索，滋扰乡邻，判以杖责惩处，随后流放外地，永久不得归乡滋事。如今旧日祸根尽数清除，往后你们只管安心经营工坊家业，不必再受过往纷扰拖累。当年你们草草成亲，仓促将就，连一席像样的喜酒都未曾置办。如今仇家尽数消散，家业安稳兴旺，咱们便大办一场婚宴，请来全村乡邻热闹一场。我从未奢望过这般体面风光，能留在霍家安稳度日，被人善待，于我而言已是天大的福气。从前是我无能，让你受了数不尽的委屈与搓磨。这场婚宴，我要风风光光办得体面盛大，让全村人都知晓，你是我霍大山明媒正娶，此生唯一的妻子。大家都帮一下忙，搭起喜棚，置办一下桌椅，妇人们打理一下婚宴琐事。当年初见你，一身破旧衣衫，仓促嫁过来，受尽委屈，如今总算苦尽甘来，能风风光光办一场属于自己的喜事。多腌制10坛特色小菜，在婚宴当日分给到场的宾客们。听说苏婉和霍大山2人要操办婚宴了，我买些贺礼，过几日派人送往霍家登门道喜。霍家夫妻为人实在，做事勤恳，踏踏实实帮我拓宽了整条县城的腌菜销路。这份贺礼一定要办得隆重体面，绝不能敷衍。这般明媚模样，才配得上我的婉婉。祝2位往后岁岁安稳，岁岁欢宜。霍家工坊生意蒸蒸日上，越做越大。这鸡鸭都是自家养的，吃着放心。既然大家都来了，那就一起准备一下喜宴食材吧。苏婉勤恳敬业，心怀良善，带动乡邻致富，接济孤寡贫苦。霍大山沉稳可靠，正直担当，顾妻顾家，2位相守相伴，勤恳向善，堪称乡间一段佳话。
今日借此吉日，我与霍家定下后续3年独家供货合约。后续我会持续拓宽外销渠道，助力霍家工坊越做越大，带动全村长久增收。从今往后，咱们一家3口岁岁安能，长久相守，再无委屈，再无别离。昔日我装疯隐忍、避祸度日的每一日，都在默默期盼，有朝一日能褪去伪装，堂堂正正护你周全。从前你总将我当作孩童照料，往后余生，我会做你一辈子的依靠。苏家与我半生寒凉，无尽搓磨，是你与婆婆给了我世间所有温柔与安稳。此生我别无他求，只愿守着霍家烟火，与你岁岁相伴，朝夕相守。今日这批调味饲料晾晒完毕，正好赶上午后的货船出货。我已经和王掌柜敲定妥当，开春之后，咱们的腌菜销路还要往林府拓展，进一步打开市场。销路不必一味求快，急于扩张，稳扎稳打，踏实经营便好。我打算开办一间手艺学堂，村里愿意学腌菜手艺的姑娘、妇人都可以免费前来听课学艺。也就咱们婉婉心地良善，如今家业安稳兴旺，你不贪图私利，心里还时时刻刻惦记着乡里众人。之前的苦日子都过去了，以后只剩下安稳的日子。如今咱们霍氏腌菜在城中名声大噪，供不应求，诸多酒楼商铺主动上门寻求供货合作。这份3年续约契书，我特意抬高了收购价格，保证你们收益稳增。你我互利共生，长久合作便是最好。后续手艺学堂研发出新口味腌菜，我第一时间备好样品送与你，拓宽新品销路。全靠你们夫妻2人勤恳实干，带着全村人安稳谋生致富。乡府已然议定，打算将咱们村落正式立为乡间兴业示范村。所有荣光与家业，都是婉婉你一手打听出来的，我不过是有幸一陪在你身边而已。往后岁岁年年皆是安稳好日子，再也不用经历饥荒寒苦、人心算计、仇家祸事。咱们一家3口踏踏实实，安稳度日。往后余生，无欺瞒，无灾祸，无别离。我陪你守着这片土地，守着兴旺工坊，守着淳朴乡里，一辈子不离不弃，岁岁相守。